们两个除了会摆弄那几根破毛，还有学猫头鹰一动不动的站在树上，还会干嘛？起床了，起床！哎呀，对呀，巴迪，姨妈给你准备了丰盛的早餐，吃了早餐就有精神，有精神就可以去上课了。老爸，去拿早餐。上什么课呀？这大寒假的不让别人睡觉干什么呀？这么多睡会儿。人家乌鸦驴都醒了，等着阿凡提差遣。你瞧瞧你，再瞧瞧别人。起床啦！巴迪，赶紧给我刷牙洗脸，跟乌鸦驴去跑步。跑完步，你姨父还要教你算数，下午再和校园英学唱歌。啊！八点了。好啊，巴迪，你知道吗？八姨真是个好人，他答应给我一根胡萝卜，让我带着你跑，这个活啊真轻松。不要，我要玩。别玩，跟我跑，走。胡萝卜。哥哥，9点了。巴吉啊，别上课了，跟我接着跑步。还跑？哎呀，我们家吉吉最乖啦，不要理这头驴，头脑简单，四肢发达。哎呀，你这个没用的东西，赶紧给我起来，别装可怜，回来教巴吉算数。那个坏地主啊，就再也爬不起来喽。哥哥，10点了。巴吉，我们现在来上数学课。我们分析一道数学题，题目是这样的：乌阿驴一天的工钱是4根胡萝卜。他给八姨家干了1个月的活，应该给他多少胡萝卜呢？分析如下：首先，这道题要4舍5入，1.4舍5入之后是多少呢？是1。1在4舍5入之后是多少呢？是0啊！也就是说，乌阿驴给他们家干1个月的活，以31天计算，31乘以0等于多少呢？哎呀，太笨了！31乘以0还是0，所以乌阿驴的工钱就是0根胡萝卜。有你这么算的吗？乌阿驴怎么能1根胡萝卜都不给我们呢？乌阿驴每个月的工资是0，对，除去双休日，还有平时磨蹭偷懒，就算他上了21天的班，21天还有10天没有上呢。那么10乘以1.4就等于14，这么算来，乌阿驴倒欠咱们家14根胡萝卜啊！下午3点了。不够高。你这还海豚音，海龟音吧？八吉，重来。姑姑，早上6点了。醒了，别装哎呀，这才几点呢？你以为谁都像你这么懒吗？你看我们家老八和吉吉，一大早就知道起来锻炼了。1年之计在于晨，啊，是吧，老八？快来跑步！跑步！阿凡提，帮我们！你笑什么？你还有力气笑？你幸灾乐祸是吧？受得了不是你是吧？我知道你们来找我是干什么的。行了，瞧我的吧。什么？中国好漂亮要过来海选？是啊，听说阿凡提是评委，能不能进就看他了。阿凡提还能做评委？什么歪瓜裂枣都去报名了？就是啊，所以我觉得你必须要去。听说只要能进，就有32场走秀，而且大盘鸡免费吃。就他们俩五音不全，长相奇怪，
凭什么代表我们阿巴幸福社区参加中国好漂亮呀？阿姨妈呀，夫人，您能来参加，简直是我们阿巴社区最大的荣耀了！来，这是报名表，下面是比赛章程，您填好啊。哎，不是中国好漂亮吗？怎么还有长跑和知识竞赛啊？这是国际化运作。您只要进入了决赛，只要您被评委看上，您就不再是8亿的了。什么？我的老婆不是我的，是谁的？是世界的。想想咱们的全球32场走秀，知道都去哪儿吗？哪儿啊？肯尼亚、埃塞俄比亚、厄立特利亚、乌拉圭、巴拉圭。天哪！就他了，我们报名！哎，我们这次比赛将以体能和知识作为一项非常重要的评判标准呐。可是我最怕长跑和知识竞赛了。阿姨妈呀，夫人，您放心，我们这里有一个培训班，将为您量身打造一整套科学的强化训练，保证让你是1日千里，3日之内就能脱胎换骨。哎，好了，阿姨妈呀，我支持你，一定要参加，去吧，你就放心大胆的去吧。好的，我豁出去了。快跑！哎呀，多么美好的午后啊！这个就是五线谱，五线。阿凡提竟然敢打我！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他欺负我！怎么？他欺负你？我来摆平他。阿凡提，你知道她是谁的女人吗？你们知道国际影星如花吗？如花吃了多少苦才走到今天这个地步？你再看看你，就你这个学习态度，还想参加全国32场走秀吃大盘鸡吗？好，我把金币和报名表我全还给你，我不交了。什么？老爸都怪你，我快点跟他道歉。我阿凡提，你别生气，都怪我不好。那个阿姨妈呀，她岁数小，不懂事，你就把她当成你们家自己的人，你愿意怎么打就怎么打，愿意怎么就怎么就会行了吧？你说的？我说的。好吧，就再给你们一次机会。不过我告诉你，如果再跟我这耍滑头，我还真就不教了。我身为一个评委，我有很多事情要做的。是，人家很忙的啊。您好好教啊，您好好学啊。再见。你们忙。小莹莹，开始吧。唱不够高。不够高。不够高。台风一定要大气，这手攥着话筒，眼睛看着前方。阿凡提，今天就练到这儿吧，我实在累得不行了。哎呀，阿姨妈呀，夫人，你不要着急，再坚持一下啊！下面我们要来一个模拟考，模拟现场的考试啊！来，到这边来，你看，我这转椅都准备好了，知道吗？这种比赛最重要的就是现场的感觉，所以你要把平时所学到的转化为现场表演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开始啊！五二驴，快把我转过去。好，现场安静。阿姨妈呀，夫人，唱啊！哎呀，五二驴，快把我转过来。八一，出什么事了？老婆，你这是怎么了？这是？累倒了，累倒了，扶回去吧。老婆，我们先回去休息啊，明天我们接着练啊。接着练，我不要再穿这个红配件了。老婆，行了啊。阿凡提老师，翟莹莹，我有求于您。说吧。我也想参加中国好漂亮。